现在是在做那个底盘装甲，做这个底盘装甲，其实师傅们是最受苦受累的，在这个车底下喷这个装甲。底盘装甲做完了以后，就是这个车底下省得有水啊啥的会生锈什么的。看人这车上面包的这个座椅挺漂亮的，你们说咱那个车要不要也包一个？我看他包这个颜色还挺好看的。你看这个桌子现在看到没有？这是有生活气息的房车了。人家包了一个座椅，这上面还弄得还挺洋气的呢。看这个座椅这个颜色我觉得也挺好，挺耐脏的。你们说咱这个座椅要不要回头也包一下，把里面那个皮子保护一下，时间长了被都磨坏了刮花了，是不是啊？他这个车没改电子手刹，咱那个车是因为从副驾驶上这个电子手刹去掉了，换成电子的了，他这个没改，挺舒服。哎呀，哎呀，快点！我这个，你看我这么，我这样是挺快呀，那蒜头就搅完了。你看看，我想发，能不能行？借我光，怎么没行？车省了好几万。车那人胡总的，跟我没关系。没有你，我能来不？我不来，我能胡总他能认识我吗？我不在这儿也认识。你可拉倒，这不都在你光吗？小米是我哥发来的，发点说那个你给那阿姨点。这个小米可好了，阿姨，它是属于怎么说我不会说哈，反正就是，它的营养成分嘛，它含的营养成分就比咱普通买那个小米啊，营养成分要高的很多。你就熬半个小时以上，熬的黏的糊的，你就给我熟，别了光老喝苞米面子没营养，喝点这。没事，阿姨，你喝完了，你啥时候想喝我都给你寄，给你发快递。哎呦我的天哪，可谢谢你，可别给我寄了，我这都这么拿出来去，我都不知道，我真都不会了你。都是这种真空的，一小盒一小盒的，阿姨还方便你们储存。你就喝一盒，你就拆一盒，好放还。你看阿姨在这里，我头一回呀，我这么多年头一回说谁给我礼物啥的，真的没有。这个拿着干栗棍吃啊。我现在不饿呢，阿姨放着。还有茶，胡总媳妇给我拿一茶，你喝吧。我不要，阿姨，我那有老些茶，你跟我说留着喝。你说他不喝这个？哎呀，这摆摊儿了开始。呐，腻个心眼吃。这要光明正大的吃是不？对呀。阿姨说要录个视频。亲们，大家好，看看这两天通过妮儿这些人来看我了，这些好心人给我带的礼物还有很多都让我给吃了，没给排。谢谢好心人，好人一生平安。呀，阿姨，你比我时髦啊！你都直接语音往上识别字儿啊？要我写，呀这不就上去了吗？我都不会玩儿。哎呀，听说你最近特别劳累，给你下点礼补补身体。说谢谢呀。好不好？谢谢。不客气。看这个洗衣机还可以啊，声音也很小，然后也不怎么费水。主要是这个虽然是个全自动，看到没有？我没有接到水上，它跟半自动是一样用。主要是在咱房车上用，它有一个脱水，还有一个风干，有这两个功能就可以了。今天先试一下，先洗第一桶衣服，现在是在洗调当中啊。过一会儿咱们再来看看，再试一下它的脱水还有风干。这个就不能是整一个浪是全自动的过程下来了，是需要手动去摁，就相当于是个半自动的了。现在是处于脱水的状态，先把水放掉，然后开始脱。
全自动都让我弄成了半自动了啊！主要是因为我想要里边的甩干功能，带2个又太麻烦，单带1个甩干我又觉得洗不了床单被罩，要不然累得腰疼，所以就只能用这种方法，勉为其难吧啊，也算是两全其美吧。因为房车的生活不像是家里边那么的完美，是吧？条件也不像家里那么好。这个一下就能洗7、8件衣服，就一下就完事儿。OK 了，脱水完成，衣服已经洗完了，洗的还非常不错，哎，洗特别干净，基本上已经处于80%的那种的程度啊，已经快干了，就挂在车里边一呲噜，明天就能穿了。这样的话，以后在路上洗衣服就方便了。你看这白色衣服洗的还挺干净的，看到没？非常 beautiful。现在已经是晚上的10点43了，22点43，现在在上传作业。好了，今儿个咱们就到这儿吧，明天见。